我的姐妹姐，你车回来了，前几节可能，我梦见你回来了，拿这个本子，写了一本子的问题。说老师，你看我这么多问题，你给我一个一个答一下。我说你先放在这，我慢慢给你答一个。他说拿出一个本子，说我这你看这一年这好多问题呢。好学生都这样。就是大家不需要，就是考虑这佛法2000多年这种东西，哎，什么门派？因为其实藏传佛教也分4大派，就哎那么多派了，已经里边的门派系也林立，就哇，这门派太多了，直接从佛学的空性第一地进入，就可以了。不会，我保证你不会遗憾什么漏了什么的。你直接抓取空性，从空性第一地进入，你漏不了那些东西，底下那些东西，随便抓一个就直接都可以到果，而且很容易抓，很容易玩的，那都是游戏了。但你不知道最高的这个修正，不住二元对立的这个修正，你在底下怎么玩，你都解决不了问题，知道吧？但这个是有时候，因为我们从二元对立的头脑去认知空性在往进去的时候，刚开始。因为你还迷失在红尘嘛，因为红尘里边很多对你诱惑很大，这个时候好像一下子进不去，但一下子进不去，你要从这儿入，时间慢慢一点一点，哪怕半年一年，你慢慢突然进去的时候，你就知道你没走弯路，知道吧？那我也不能让你从小路上走，但是小路你走，你10年你也绕不进去，你就叫绕那个八卦阵，因为你执着在法门，你就绕不进去了。但空性就是在。这样子走走走，哪怕你说是哎，突然我一旦有一天看清楚了，哇，底下那些小路我都知道，那些法门拿起来就会，而且自己可以编法嘛，这不理偷法自来嘛，理论上偷了，那方法是人编的嘛，我可能以前是因为对自己没信心，谁说的？总觉得没准备。那么厉害，怎么没信心呢？你最终其实，我觉得你最终其实是。破可能障碍在理道理上，道理上，你有个理，讲个理，那啥也得讲理嘛，老用人道的思维讲理，哎，你还不完全人道的，你还是推理，这种理论，哎，但这个没问题，我们理论越多，就像李晨，你现在学哲学啊，学那些没问题的，那是因为每一道你去研究，因为每一道众生只要在他没证入空性解脱以前，他就会局限在那一道。他就在那一个时空里，那你那个时空那个方法是对的。比如说我们大家就参加这个蜘蛛园，那么他就有一个路，你就会发现从这样走，从这样走是对的。你让他这样走，他就穿不过去。所以那个道是为服务各道众生用的。你给他，就算你拿些哲学的方法、心理学的方法去导引他，他也有些心结真的能打开。你给他讲空性，他还真不知道。但是你知道那不叫根本救度，你可以打开他今天的心结，但是呢他又结上其他的了，因为他根本无明没解决。但佛是释迦牟尼佛是解决根本问题，我把你所有的无明解决了，然后你就自己上通无阻，没有结了。不过我觉得我也真是个笨的，我记得我春节的时候都问过你同样的问题，你回答得很清楚，可是我回去还在答。我就是说你得听很多次嘛。是啊，因为我们会迷失在，这2000多年佛法的2000多年的，我们会迷失在很多的，因为很多还是大师级人物说出来的，比如说成道很难，修行很难，修行者多如牛毛，成道者凤毛麟角，这种理论啊，或者我觉得我们都不配，或者什么，我们都不把自己看低了，但在第一地，大家是平等的，没有什么，但是那我也经常那样说，哎呀，成道者多如牛，成道者凤毛麟角，修道者多，那是大家懈怠的时候才那样说，就他们大家不修，坐在那玩嘛，我说还不能修行呢，不一定能成道，努力啊，努力，这样子说嘛，大家不是又修了嘛？你想无缘无故就成佛呢？那他又精进的时候，我就又开始说，大家都是佛，就他不同的时间段，你要说不同的话嘛，破他的执着嘛。其实成道真的是难也不难，你说容易也不容易，真是没有难个易这回事。哎，这就只是有时候我们六根有些执着，其实最初是不愿意放，很多人觉得给我个理由，空性是什么？
我学佛好像是个锦上添花的事，我已经很优秀了，很漂亮了，很美了，很好了。我再成个佛，你看，除了佛没玩过，其他的事好像都玩过，我什么都有了，就这点没有，就没佛果嘛。哎，就很多人是一个学佛，他是一个，就好像是个玩的事，哎，就是业余爱好啊，就很多人还是业余爱好。这样呢，他红尘是，红尘不丢是可以的，但是呢，红尘的执着，你不要是不抽离一段时间，你是放不下的嘛。你对红尘里边，你不是有限，你较真啊，但这个是障道的，并不是让你抛弃红尘。没有人，佛陀不是让你抛弃红尘，是你在红尘里抛弃的是红尘的执着。你不要较真啊，你不要说这个人就是个邪恶的，这个人就是个坏人，这个人一定是个善良的。这种执着，佛陀是不这样，都是按因果、三世轮回这样的讲。但是在人道，他也说哦，你这件事做的真够邪的，你真是个邪恶的家伙，他也这样说。但是他不会对他失去信心啊，所以我们把这一点叫慈悲。其实佛陀了解，没有真正全是邪恶的人，也没有真正善良的，看他对谁呢，是吧？他佛陀所以对人对众生从来不失望，就是觉得他里边有善的东西，只是他今天失现了这个东西啊，而让他失现的还是有很多因果在那起作用。你对空性这些了解的越来越透彻，越来这些知见了解越来越清楚的时候，修正的方法这些路怎么走，你好清楚知道。而且全世界的各种佛学大师在那，不管他从哪条道上说各种这些哦，你就说哦，他这个是破傻的，他这是破傻的，你也不会觉得他说错了，只是说哦，他这个他今天说的东西我已经破了没有，然后就不对机嘛，不对你的机嘛，哎，就这样。